好，另外带您来看哦，这个现场这个最新的场景是台北市警方现在抓到了四年来一个神出鬼没、惊吓不少学童和妇女的六鸟侠，上午也召开了记者会，我们连线给记者丁欣雅。好，主播各位观众，台北市松山区是出现一名男子，他习惯赤裸全身开始跑步。那前天晚上他就在这个地方要准备脱下裤子开始往前跑的时候呢，就被巡逻警察逮个正着。那我们来听听看稍早的访问。但是因为我们东势所的民警，因为他这个照片已经出现过好几次了，这个人的那个一看就是之前出现在本乡的六鸟侠。好，那我们可以听到这名男子他被警察逮到的时候呢，他是供称是因为自己压力太大，包括是工作的压力还有家庭不顺的关系呢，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习惯呢。因为他之前有一次呢运动的时候，他突发奇想，想说把全身衣服脱光光会不会压力也就疏解了呢，结果没想到还真的是全身舒畅，压力完全都没有了。所以从四年前开始呢，他就开始有裸奔的习惯。那警方是调查呢，这名男子之前就习惯在松山区这一带开始裸奔，还有在内湖区也会出现。那最近半年呢，他突然销声匿迹哦，没想到前天晚上他又准备要开始脱下裤子全身光光开始裸奔的时候呢，是被警察逮个正着。那被抓到的时候呢，男子也就坦诚说的确有这样的习惯，也不记得自己这样跑过几次了。那警察是劝他说之后不要再这样出来吓人了，那罚他6000块之后就让他回家了。那以上是现场最近状况，我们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我们看到这个六鸟侠原来是个贸易商，他说会这样做是为了减压，但是警方也奉劝他以后别再这么做了。